로울 레이션 스 미드 라이너의 전설이 시작되는 곳 안녕하세요! LOL 레이션스 시청자 여러분! 오늘은 중국 슈퍼 서버 랭킹 1위 아칼리 장인 샤오비어 선수의 역대급 하드 캐리 영상을 가져왔습니다. 미드 아칼리 대 베이가의 상성 매치업 숙련도가 승패를 가르는 극한의 상황에서 우리 샤오비어 선수가 그야말로 미쳐 날뛰었습니다. 마스터 랭크 구간에서 20 킬, 1 데스, 1 어시스트, 20-1-1의 말도 안 되는 KDA를 기록하며 게임을 지배했습니다. 단순한 피지컬을 넘어선 운영과 판단, 그의 플레이에서 아칼리의 정수를 느껴보세요. 자, 전설적인 암살자의 예술 같은 움직임을 지금 바로 확인해 보시죠. 拦不住我、啊。你觉得自己能走着离开吗？杀戮本身不重要、啊，重要的是谁要死。一个 Q、啊。 你的镜头怎么有点？用镰刀还是斧？镜头平滑的意思。这镜头有点问题哎。他们别想阻止我。当然，他们可以想想。怪怪的。 嗯、我有点用不习惯这个镜头，这个在哪调来着？现在 这样子是自调的是吧？这样子我就习惯好多了、哎。他没吃到。这你妈黄金走位这么好啊！ 是不错的，但包子更好。 我到这儿来不是来找朋友的。 都有弱点，他们的弱点就是我的目标。打这种话，哎呦，呦，我发现其实现在的匹配匹配难度都还要比比那些人都还要大一点呢，有没有觉得？我觉得现在的匹配。 难度都要比翡翠要难，妈有的匹配老难打了。苦无永远不嫌多。匹配里面很多高手呀。你真该淘汰。又丑陋了,了一波。 太丑陋了，好丑陋的操作呀！我要哭了，哈哈，真的好丑陋的操作，我要吐了，不是。 的一脚一天灵盖都给你踹飞了。我有一大把的麻烦事，还有那个那没有他们就他为什么不斩呀？我在留，我在给他留斩，他都不斩。 嗯嗯，嗯不用再冥想，也不用再看人脸色，有钱都不要。我们的辅助是一个好派克，钱都不要，哼哼笑死了。哎，我发现，他不出啊，没死、啊。 我都以为他死了呢。扭转乾坤，他不出那个时光之杖的小法好脆呀！不要啊！你算不上什么挑战。 对面对面红区全是赢，笑死我了。我了看是不是很简单？你要想上分，找我很快就上上去了。还、啊、还是属于降维打击的。 这么多的敌人，多的下把是 E I O，嗯，还好，不会的，我一个人也可以，这个段位一个人就可以，差不多可以做到一打四了，四个队友打一个，我觉得他们还是可以的。我自己做，想怎样就怎样。嗯 你妈！一秒钟没，有点痛了。我说实话，老铁，我被我自己的 Q 反弹了一下，巨他妈的痛！ 啊！啊！我说他怎么隐身呢？还以为你挺结实的。你丢。 给我逗笑了，这个瞎子这一脚。那个、嗯，就是他们的等一个卡他会来吗？他会来。没有。啊 呵呵，呵 <laughs> 好可爱，好可爱。账号因发布不良内容，目前不能发送任何信息。你小子，传播淫秽物品是吧？哈哈。 你小子不老实。如果你看起来很可怕，你最好是真的可怕。呵呵钢琴家。我一个亿能打多少钱？我一个亿能打一千滴血，我靠。不要宝宝。<laughs> 啊。 没有遇到他，我遇到他应该直接把他秒了。十六分钟出帽子都出出来了，E E A 就死了，是的，试一下吧，他一千七百滴血呢，我就尽量不放 Q 啊。 这他妈的！好像确实一个亿也差不多，快死了。哦。我已经在考虑下一个目标了。嗯，特别那么浪。 他等一下一个 Q 把你 W 过去，你看你死不死？拦不住。反正也差不多，Q 伤害五百，被动伤害四百多，电神伤害两百多，还有一个风暴两百。 对面竟然不投降耶！来，回蒙多走到哪儿杀到哪儿，好玩。 哦呦，我靠！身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谁要死了？哈哈，哈哈，好好玩。上路蛋穿了与我无关，我们杀穿就行了。嗯嗯、你小法大招放不出来，直接给我被我作死。用镰刀还是斧？Q 闪 A。 是的。Q 闪 A 杀人，我觉得还蛮实用的呢。欢迎小西。当然，他们可以想想。 发财喽！二十分钟，六百八十五法强。如果他们够 其实法强上来，A P A 塔还是蛮痛的，A 一下都五百伤害了。他活活活了有超过零点五秒吗？好像也没吧。好像是没有超过零点五秒吧。就一个反向 Q A。 反正 Q R A 他就死了。哈哈。Q <noise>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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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评，嗯，那还是小脆皮。 <laughs> 一个亿打他这么多。